你要学会放过自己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值得你耗尽所有的精力去烦恼。日子是自己的，心情是自己的，不论发生什么都不要把自己推向无休止的痛苦中。日复一日的生活里，总有那么几天让你感觉低落，但没关系，难过可以，不要让自己困在这些负面情绪里。日子还长，还有很多美好的事在等着你去发现。谁的日子都不可能一帆风顺，总有一些难关要过，总有一些时候会感到疲惫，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别为难自己，这世上最不该为难的就是自己。别让那些烦心的事困住你的思绪，也别让那些过去的事耽误你的未来。时间不会因为你的痛苦而停止前进，别让自己一直沉浸在负能量里，该释怀的就放下，该忘记的就远离。人生除了生死，都是小事，遇事别慌，没什么是过不去的。这个世界没有什么难题是不能解决的，没有什么坎是无法跨越的，只要你愿意，总能找到一个出口。太阳每天升起又落下，新的一天总会到来。所有的难题都会有答案，所有的困难都只是暂时的。学会调整自己的状态，学会让自己的心轻松一些。日子已经这么辛苦，没必要再给自己增加负担。日子要简单过，心情要轻松点。太多的担忧只会让你变得更疲惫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事值得你一遍遍折磨自己。既然已经发生了，就去面对；既然无法改变，就学会接受。生活本来就不是事事如意的，总会有让你不顺心的时候。别想太多，别让那些不愉快的事情影响你的心情。当你走得太久，最累的是你的脚；当你想得太多，最疲惫的是你的心。学会给自己减压，别让那些无谓的烦恼压垮自己。世上本没有过不去的坎，所有的难题都只是暂时的。换个角度看，事情或许就没有那么糟糕了。当你感到疲惫，说明该休息了；当你感到心累，说明该放松了。人生路上，学会适当的停下来喘口气，给自己一个放空的时间。所有的困难都只是暂时的，所有的痛苦都会过去。凡事要想开一点，看淡一点。生活本来就没有标准答案，很多事情没有必要太过计较，简单一点，糊涂一点，反而会过得更轻松。有时候，适当的糊涂是一种智慧，想得太多反而会让自己陷入无穷无尽的焦虑中。该放下的就不要抓住不放，该遗忘的就不要让它成为你的负担。学会让自己释然，学会让自己自在。人生短暂，何必自寻烦恼？日子是自己的，不要让那些无谓的忧虑影响了你的生活。永远记住，情绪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只有冷静思考才能找到出路。别为难自己，别困在过去的阴影里，让自己轻松一些，让日子过得简单一些。心宽了，日子才会舒坦；眼界放开了，人生才会更加美好。不论遇到什么，都要学会微笑着面对，因为所有的困难都只是暂时的，所有的痛苦都会过去。学会看开，学会释怀，学会珍惜当下的快乐，别让那些无谓的事情影响了你的心情。这个世界上最不该为难的就是自己。人生苦短，何必庸人自扰？没有什么事值得你一直耿耿于怀。该过去的就让它过去，该释怀的就让它远离。这个世界上没有谁的日子是一直顺遂的，每个人都在用自己的方式努力生活。何必纠结，何必计较？该笑的时候就开心大笑，该放下的时候就果断放手。没有人能一直活在阴霾里，没有人能一直沉浸在痛苦中。生活本来就应该是轻松愉快的，学会适时放过自己，学会让自己轻松一些。人生是一场修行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关要过。不管遇到什么，都要学会调整自己的心态，乐观一点，坚强一点。没有谁的生活是一帆风顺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要面对的问题，关键是如何去看待，如何去选择，如何去调整自己的状态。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，未来的事还没来，何必为了过去的遗憾懊悔？何必为了未来的未知焦虑？活在当下，珍惜眼前，把日子过好，让自己轻松一点，让生活变得简单一点，不要让自己困在烦恼里。所有的问题都会有答案，所有的难关都能跨越。人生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，只要你愿意坚持，只要你愿意放过自己，每一天都是新的开始，每一天都有新的希望。阳光依旧会照耀，日子依旧会前行。不管过去如何，不管未来怎样，最重要的是让自己活得开心，活得轻松，放过自己，让自己自在一些。这世上没有什么是非你不可的，也没有什么事是无法改变的，关键是你的选择，你的心态。别让那些琐碎的烦恼困住你，别让那些无谓的担忧消耗你。
日子是自己的，快乐也是自己的，没有什么比让自己开心更重要。学会释怀，学会放下，让自己过得轻松自在一些。何必庸人自扰，何必自寻烦恼？人生短暂，好好珍惜当下，好好过自己的日子，让自己轻松一点，让生活简单一点，这样你才会真正感受到快乐，这样你的心才会真正变得轻松。放过自己，才是对自己最好的选择。